来了深圳就是深圳人，深圳赚钱深圳花。我相信很多人都是被这句广告词吸引过来的。现实很残酷，朋友们，以后来了深圳就是东莞、中山、惠州人，这是现在乃至未来大多数人不得不面对的现实。目前东莞林森片区楼盘普遍是万家，刚需的朋友越来越吃力了。但是中山和惠州呢，目前还有10000多的价格是真正的洼地。中山和惠州是你留在深圳骨感的现实，也是最后的念想。如果想要摆脱这样的现实，私信我做您身边置业顾问，一起置业大湾区。以后来了深圳就是粤港澳大湾区人。